晨，南投草屯刮起了一阵大风，也当场把草屯镇长参选人林永宏的竞选看板广告给吹倒了。然后由于当时是晚上，视线相当的昏暗，两个机车骑士因为没有注意到，接连撞上，倒地受伤。 凌晨12点多，风势相当强劲，广告看板受不了强风吹袭，硬生生倒塌在地。4个小时后，一名机车骑士一个没注意，迎面撞上，当场摔车滑行。本以为意外就此落幕，但过没多久，另一名骑着机车的妇人也跟着撞上，倒地不起。 救护人员接获报案，火速赶往现场。一旁好心人赶紧帮忙挡车，就怕伤者遭到2度碾压。阿嬷在哪里？然后这个是那个男生。只见老妇人被机车压住，动弹不得；另一名骑士则是脸上流血，瘫坐在地。警消赶紧上前救援，随后载着伤者紧急送医。 重回现场，绿油油的稻草全被压扁，破裂的广告看板也随处可见。事发在29号凌晨4点多，洪姓机车骑士行经草屯镇新丰路，因为夜间视线不良，撞上被风吹倒的广告看板，摔车滑行10公尺。没想到10分钟后，一名张姓老妇人也不慎撞上。男性的伤口集中在头部，然后有一些擦伤。 女性则是肢体上有一些疼痛。这起意外全是台美台风外围环流惹的祸。凌晨风太强，这才把草屯镇长参选人竞选看板给吹倒，衍生后续事故。要求我们的工作人员对于广告看板的这一个安全结构，我们会来做一个整体的检验。参选人第一时间也前往医院探视伤者，承诺负起责任，并加强固定广告看板，就怕类似意外再发生，选情受影响。记者曾如成南投报道。